大家好，我是丁大叔。刚才被媳妇儿批评了，我张罗出去吃饭去。媳妇儿说的，咱家趁啥呀？成天老出去吃，说这菜呀，买的菜该吃一吃了。我一合计也是，赶紧做饭，省得挨削啊。对不，媳妇儿？对，好好表现。整吧。今天几个菜呀？几个菜呀？3个起，没定几个的，反正就是最少有3个。目前是有一个，这像啥呢？麻辣烫似的，类似于这种菜。完了还有一个上回剩那个咸菜，咱俩糊咸菜。然后还有一个洋葱炒鸡蛋。这行，洋葱买回来这老些一直都没做呢。行，好。这2种蔬菜，一个是香菜，还有一个小白菜，然后2种豆腐，豆腐泡加上冻豆腐，然后鱼丸。虾肉还有虾滑这些东西一锅全扔里面。这个菜的有个小名叫清理冰箱菜，就是把冰箱里剩啥有啥全放一个锅里给做了。你叫它火锅也好，叫它砂锅也好，整熟了一吃就完事儿了，肯定还挺好吃。这切就完事儿了，切完了等一会儿过来再弄，要不就辣眼睛。不行了，太辣眼了。我妈妈拿过来的饺子是煮好的，这是我剩的花卷，给它蒸一下就完事儿了。我吃这个，佳美吃饺子。蛋啊，第一步先。煮好了啊，直接放入洋葱。有的人是洋葱鸡蛋分开炒，我这就放一起炒了得了，简简单单。做这个菜我愿意先放盐啊，让这个洋葱啊软化一点，更好吃。软了这个菜就好了啊，再来点酱油，哎，完事儿。最简单啊，就拿大勺烧点水。然后等水开了，把它们都夸往里扔，煮熟了就放点佐料就完事儿。底料少来点，这底料咸，加虾滑、豆腐泡什么的，直接拌里就完事儿。哎呦我，这菜看着好吃啊！我要正常我吃的话，就做这个口味的。佳美不能吃辣的，青菜、香菜和小白菜下里，哎，烫一烫，基本上这一锅就完事儿了。完事儿了啊！好了，盛出来，搁浅盘盛了啊，这样凉的比较快。看着好吃啊！做了这么一大盘子啊，漂亮，过瘾。再放点蘑菇就更好了啊！看一下啊，咸蛋正好，然后我这边调一点这个辣料，用这个重庆的火锅底料啊。我这好了，一壶开饭了。哎呦，先来块虾滑，虾滑是冻的，直接我拿刀切的，蘸点这辣椒油。太绿了，就跟川味火锅一个味儿啊。再来块冻豆腐。这是啥呀？这是我自己调的川味火锅料。哎呀，那我蘸什么料啊？你蘸点火锅蘸料也行。不蘸料这个也有咸蛋啊，那就行。洋葱稍微有点凉了，挺好吃，可甜了。这是我妈拿回来的花生啊，她从农村带回来的，然后自己煮的，花生不错，挺好吃。这个是我这2天剩的咸菜，就剩这些了，没有了，吃了完事儿了。这是我前2天搁大吉买那一把香菜，然后用辣酱拌的，没吃了。剩这些，不错。来点青菜啊，青菜不错。小白菜然后吃吧，配点香的，蘸点辣椒油，这还不能裹蛋啊，裹蛋太辣。哎呦我，饺子好吃吗？好吃。行吗？这来呀。我就打着，看这大香菜根儿啊，
太好吃了。咱把那2颗肉吃了吗？你吃了？让我吃了。不让吃。它必须得蘸点大料。看着挺多啊，其实吃就没了这些东西。还能再来点吗？我这吃呢。我感觉咱俩应该把它光盘了，没啥问题。洋葱软一点更好吃。好了啊，剩了一点，又开始我的收球工作了。还行，蔬菜这个豆制品这东西比较好收，这种东西吧不腻人。还有一个鱼丸，这是明天早晨的早餐，把这些都打好了就完事儿。饱了，来袋酸奶，饭也吃完了，这快递也到了。今天开个箱啊，好长时间没开箱，因为平常买这些东西吧都没有什么我认为值得给你们看的，所以说都是这些小零碎。这次这个东西我看感觉挺好，来吧，展示。脊骨到账了，哎呦，不错啊，感觉怎么样？是不？行吗？啊，简单冲一冲，开整。行。水烧上了啊，烧的是100度，它有90度的，有40度。40度的就是平常喝的温水，然后90度的泡点什么绿茶了。看看这个啊，这个也是我买的倒上用的，这是一个大杯，上面是石榴。一个大杯，这个是杯盖儿，2个小杯，哦，2个小杯，用它泡茶，点茉莉花茶啊，这个是我们准备演习一下，在外面旅游的时候喝茶的时候怎么喝的，少放一点就行。放那么2克吧，差不多。水开了。这小壶用的的确是不错啊。壶盖上有一个小滤网，然后给它压上，这儿有一个出水口。其实泡花茶呀，还要多泡一段时间。大概多泡个10多秒吧，味儿才会出来啊。下回这里面还有点水，这3个杯子基本上都是倒的80%。下回再倒这个杯子的时候，可能得少倒一点水，估计会很热。不错，感觉先示范一下，感觉还可以，晾一晾，让佳美品鉴一下。脊骨好，脊骨好，老给我种草好久了，这回脊骨也安排上了啊。这回买的是一个单壶，然后不带那种自动上水的。然后他说里面是虾盐水嘛，我也不知道，我看看它现在是不是啊？虾盐水，看里面的小水泡，它就是保持着一个100度的温度。行，我用不着保持100度了，给它关一下就完事儿。哪个是我的呀？哪个？你这小的你的，小的给你行吗？大的给你。大就一个。那大小都给你。行，我不用，行，我用这个喝，行吗？干杯了。干杯。Cheers。香吗？哎呦，太香了，这茶。这个也喝了大的。哎呀，我感觉应该配个茶豆。杂质太多了，这茉莉花茶反正剩底儿了，这回少倒点。这个是我们俩准备旅行的时候用的，然后这壶也是打算带的，因为宾馆的壶你们都知道，就是那么回事儿吧，里面怕不卫生，所以说自己带个壶，然后以后回来也可以自己用。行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了。感谢各位观看，拜拜。